看一下机车皮带断了，这个都是没在保养的皮带，要断之前我们去看什么就知道，这个也不用看到这个了，一般这样子换折，只要一点点裂缝就代表这个塑胶的弹性已经变质了你有没有看到？有一点点裂缝就可以换掉了。它先坏掉的是这个塑胶变质你看这个它还是断掉这个有在裂的，这代表这个外面的塑胶拉不住了，你光靠它也没有用这个时候就可以把它换起来了，你看这么多少线，它还是断掉了这个有一点点裂掉，新的你看它有那个塑胶材料，它根本不会